朋友们，花7000块抢了华为 Mate 60 Pro， 用了2天就异响不断。来给他插个电源。遥遥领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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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继续领先，领先空超过10%，遥遥领先，都遥遥领先。这就是我们期待了近1050天的华为麒麟卫星移动终端，遥遥领先。先说一下购买经历，我们是在突然开售的当天第3波抢到的。说是抢，其实就是在不断排队，大概排了6轮就能付款了。当晚是从东莞发的顺丰，但都遥遥领先，是手机居然上了空运，第2天早上就到了。我把 Mate 60 Pro 带到附近的华为店里对比其他机型时，所有店员都围了过来。15分钟里有6到7位顾客前来问 Mate 60，真的是太火爆了。12+512的雅川青，500块，废纸，一纳米88，双口2选1。雅川青是我除了白色之外最喜欢的配色，主要是上方的青色有着不一样的纹理，虽说是双屏，但上下都是磨砂的材质。机身的中轴对称和圆环让我想起了当年荣耀 X50 的感觉。下方的材质和边框是完成一体式，这样的设计上次见还是在陶瓷机身上，所以裸机使用的手感真的是绝了。我可以毫不夸张地说，这就是我用过质感最好的华为旗舰，没有之一。就是重量偏重，225克。包装内附赠的硬壳，正面是磨砂材质，套上用了一段时间后是这个样子的。在特定的角度下看会沾染一点指纹，但裸机使用 Mate 60 Pro 是真的清爽，你的指纹只可能停留在2处：镜头模组和屏幕上。边框的按键相较于上代 Mate 50 Pro 加粗了很多，看上去会更扎实，依旧保留了电源键上红色的点缀，但还是能感受到按键的轻微摇动。底部的一条天线条带就横在转角处，这波确实罕见。在我眼中，它的颜值和握持完全超过了3年前的神机 Mate 40 Pro。各位 Mate 40的钉子户们，是时候该换机了。来到屏幕，分辨率1260×2720也给到了类 720P 的省电低分辨率，相比上代 Mate 50 Pro 的1212×2616，确实有了一点升级。防闪受在护眼这里别忘了打开。高亮度是360赫兹的类 DC， 低亮度是 P60 同样的1440赫兹，护眼这块中规中矩。Mate 60 Pro 这块屏幕从正面看过去很像一块直屏，实际上这是曲率非常小的4曲面，比华为历代曲面屏的曲率小了1半多。那可以这么说，从 Mate 40 Pro 到60 Pro， 曲率的改变是逐级递减的。我很喜欢这类微曲屏，无论怎么看都不会发绿和偏色，四面几乎等宽的边框，还有不错的实用手感。然后79毫米的宽度，放它整个机圈都是属于很宽的那类了，跟 iPhone 14 Pro Max 的大小跟宽度是比较接近的，甚至比 iPhone 更宽，它是78。如果你之前用的是别家的安卓旗舰，换到 Mate 60 Pro 上，一定会觉得宽，单手根本握不住，要适应。华为这次的顶部挖孔虽然可以软件合并为1个，但是如果没有这灵动群岛的3个点，怎么让别人知道我用的是最新的旗舰 Mate 60 Pro 呢？它支持的3D 人脸，有4台传感器，而且仅一颗前置就完成了3种焦段的前置自拍，多人合影时的体验还是非常好的。论功能，做到了放3个孔的全部需求；论颜值，走苹果的灵动岛设计放中间也可以接受，走出了华为4G 的风范。相比 Mate 50 Pro 的刘海，我还是更喜欢这代的灵动群岛，而且 Mate 60 Pro 的通知栏包括电池都变大了许多，看上去会更协调，而不是 Mate 50上那么小的堆积。注视感知的功能 Mate 60 Pro 终于是加了回来，补足了之前 Mate 50的遗憾。需要注意的是 Mate 60 Pro 并没有注视屏幕减弱来的音量。短焦指纹，这是我能用的？我能用，但是这是卖到6000以上的旗舰啊！虽说是华为的老传统，好在有 3D ToF 支付及人脸解锁。我相信很多用过 3D 面部解锁的用户都不会去用指纹，毕竟相比下来，一个拿起来就自然解锁，一个还需要去触摸屏幕特定位置，方便了不止一点。华为这次也补足了内存的短板，从 Mate 50系列的标准版8G 变成了全系标配12G 内存起步，可以说是让用户只用选择存储规格就好了。那这代的 5G 我们还不知道怎么说，只知道这是卫星移动终端，这是捅破天的技术，遥遥领先。懂了，6G 是吧？在上海使用联通 5G 卡测速，连接无锡节点，下载和上传都与 iPhone 的测试结果接近，连续测得3次，下载为280到300，上传为80到100。
激活之后静置了几个小时，在我没有开启浏览器的情况下，还是接收到了浏览器广告。不过还好，目前除了 HMS 之外，只有这一个，相比前一代鸿蒙好了很多。哎，我收回刚才那句话啊，这个玩机技巧又给我出来给我弹广告，哎呦，这个软件真的应该卸掉。充电呢，依旧是 P60 Pro 同款的88瓦2选1插头，50瓦无线充电跟20瓦无线反向充电，配合5000毫安时的电池，续航终于回到了 Mate 该有的水平。来看相机，5000万主摄，1200万超广角跟4800万长焦微距，底部变焦环跟 Mate 50 2S 基本一致，给到了是3.5倍的长焦端和10倍的数码放大。不过，毕竟这台手机还是尝鲜状态，固件应该不是正式版本，拍照效果也跟最终的版本不太一样。现在的状态仅供参考。还有，现在长焦端拍摄，拍3张必定会有1张拍糊。8月30号刚打开的时候，就已经收到了一版系统更新，但对于相机的优化还是有待加强。以上结论均为系统版本 4.0.0.11 下测得。若看到本期视频时有新版本推送，请以新版本特性为准。红外 NFC、IP68 也都有。息屏显示里有个全屏样式，能根据不同壁纸同步，跟苹果非常像。这次有3个全局主题，从息屏、锁屏到桌面，看下来，你更喜欢哪个主题呢？鸿蒙4的动画进步实在是太快了，在我眼中已经是完全可用、可对标友商。在之前的鸿蒙 3.1， 我对它的吐槽是图标大小的改变会和文字一样变大，而且不能隐藏文字。到了鸿蒙4依旧如此，但打断动画跟关闭后滑动都达到了非常满血的水准，感知更强。Mate 60 Pro 在系统层级上，相比于上代 Mate 50跟 P60， 在安全这块新增了文件保密柜跟防伪基站，隐私这里新增了隐私空间。以上就是我目前找到的 Mate 60 Pro 的新特性了。在我这2天的使用下来，很好用，很流畅，也不怎么热。就是原神启动的时候，米哈游都不知道怎么就突然冒出个新麒麟星，都来不及适配了，属于是。这可能是有史以来第一次没有任何保密协议，没有任何提前发的媒体集，在发布会前14天，几乎所有配置全部写出来并对外开售。而那些没有被写出来的小细节，也在这2天被完全扒光。有 5G， 有70。在 Mate 60 Pro 发布后，其他所有厂商销量一定会受不同程度的影响。双手一直接看销量吧。OPPO、vivo、小米睡不着觉了。华为突破封锁，王者归来的这一天，其实就是其他所有国内厂商的挑战，包括今年苹果的15系列。我很喜欢这一句话的总结，虽然性能比不上现在骁龙最新的旗舰星，但 Mate 60系列是可以真正抛开性能不谈的旗舰。毕竟70加 5G 的回归的意义远远大于性能本身。Welcome back, Mate。轻舟已过万重山。When your dreams come alive, you're unstoppable. Take a shot, chase the sun, find the beautiful. We will glow in the dark, turning dust to gold.